姓氏头家，欢迎收看《庶民大头家》。来关心啊，这个基隆反霸凉是全胜完封，但林佑昌竟然发文说没有输赢，网友轰啊，这是狠打了恶霸一巴掌啊。另外，大陆宣布力荐围台军演，但是呢，赖总统已经开会在因应，黑熊能在忙什么呢？竟然在开课教种菜吗？我们都要一起来讨论。问家来宾第一位是前立委郑丽文，大家好；立法委员洪孟楷，大家好；政治学者施正峰老师，大家好；以及资深媒体人郑诗成，远仪大家好。全台瞩目基隆的罢凉投票结果出炉，不同意罢免的高达86014票，而同意罢免的只有69000多票。不但呢，这个比不同意的这个是差了有1.6万票，而且连个门槛也都没有过。然后呢，不同意票呢，7个行政区可是由谢国良全胜呐。好了，但是呢，当然我们可以看到，在这样的这个恶霸结束之后呢，谢国良的身段是非常谦卑的。他说，这一次的罢免团体是没有输的，市民更是没有输。基隆人呢是用民主投票完成了70年来的首举，我一定用谦卑的态度来和公民团体密切的联系。但反而是林佑昌，他到底在他的脸书写些什么呢？他说啊，罢免案并非选战，因此这一场仗是没有胜负。他还说，基隆地方政治产生了质变，国民党啊以总统大选的阵仗来对付地方的公民团体及全党之力来救一人，但是还是有6.9万人站出来罢免。他说，请谢国良要倾听民意，不要漠视啊。好啦，事实上我们可以看到，这次啊反罢免的得票率是高达55%，甚至是比2022谢国良市长选举52.9%的得票率还要更高。哎，结果林佑昌竟然说，你看哦，有人乱搞，基隆人是会生气，是会站出来的。好啦，但是民意显然看起来似乎并不同意他这样的一个说法。只不过现在大家也说，是不是大罢免潮要来袭了呢？王宏威就警示了，他说其实已经有民团在台中启动罢免第一阶段的联署了，专门针对新科的蓝委，像是黄建豪啊、廖伟翔啊、罗廷伟啊，是不是要剑指卢秀燕呢？好，蓝委林思明也说，如果民进党要继续这样搞恶质的仇恨罢免的话，那蓝营也会针对不适任的绿委展开罢免呐。而网友怎么说呢？网友说啊，选输的人当高官，然后呢号召罢免选赢的，那官都给你们独裁就好啦。好，也有网友说，到底是有多害怕弊案会被人家给挖出来呢？当然，在民意之前呢、啊，其实每个人都要谦卑。那么谢国良也说，他会和这些投下这个罢免票赞成票的民意来沟通。可是林佑昌竟然要谢国良要倾听民意之前，难道看不出来民众对于像这样的恶质罢免已经非常反感了吗？立文怎么看？没有错，这一次之所以罢免最后呢会用一种碾压式的方式，让罢免团体既没有超过7万票，而且也没有达到门槛，那这一次的投票率又这么高，在选前其实历经了柯文哲的这个司法大案，当时其实罢免的新闻就已经让位了，就不再是最主要的政治新闻焦点，接下来又是台风横扫，所以其实在罢免之前，罢免这个新闻早就已经不是政治的热点了。那为什么在罢免当天还有这么高的投票率，还有这么多的基隆市民出来投票呢？这个才是今天所有从政的人应该要问的问题，应该要关心的重点，那就是民心向背，老百姓到底在想什么，人民想要的是什么，这个才是重点。这就是为什么昨天谢国良的谈话让我觉得这个政治人物不但经过这一役更加成熟了，而且他更加谦卑了，他并没有因为碾压的全胜在他脸上你看到一丝一毫的骄傲，反而他觉得他肩上的担子更重，反而他认为他对基隆市民要负起更大的责任，这才是我们期待看到的台湾精神。相反的，民进党这一次输得非常的彻底，不只是这些数字上输掉了，而是他们在整个的过程当中，从一开始建立欣喜，到后来无理取闹，整个的过程当中唯恐天下不乱，不断的钻牛角尖，不断的挑毛病，鸡蛋里挑骨头，一直仇恨动员，早就惹得整个基隆市民非常的厌烦，所以就是官逼民反嘛，
你一个球拍下去的力气越大，反弹的力道就越大。这一次是老百姓受不了，受不了民进党每天满脑子想的只有政治恶斗，不断的秀下限，而且在最后输掉了以后，你看到罢良团体还有很多人开始怒骂基隆市民，就像当年林佳龙选输台中市民，蔡英文也在那边怪台中市民是一样的。这就是民进党的傲慢，我觉得这才是民进党真正输的地方。输并不可耻啊，选举本来就有输有赢，台湾经常有选举，但是你在输的过程当中，你有没有赢得老百姓对你的怜惜、尊敬或者是不舍呢？没有，你就是活该啊，而且让大家觉得不想再看到你了，让大家觉得你们就是一群政治败类，这才是今天绿营输掉的地方。那你有看到民进党反省吗？民进党在中途看到整个选情不妙，罢免的局势不利于罢良团体之后，马上就抽身了，民进党就开始切割保持距离啦，说跟我们民进党无关了，只剩下一个林佑昌，他既是民进党的秘书长，又是前基隆市长，自己挖了坑自己跳，活该倒霉。所以他父子骑驴，身份尴尬，最后选输成这样了，还要自己安慰自己啊，还要自己吞下去啊，还要自己帮自己擦脂抹粉找台阶下，还是真为难他了。我说实在的，但问题就在于我刚刚说的，真正的核心的问题在哪里？当然是全党就一人啊，这次展现的就是整体国民党的团结，其实不止国民党，还包括整个在野势力的大团结。为什么？因为你假狼告搞欺人太甚啊，所以人民才反击啊，所以在野力量才团结啊。这也是要感谢民进党，如果不是民进党这么超过这么恶劣，也不至于今天在基隆这个小小的地方能够有超出50%的投票率啊。这才是民进党应该要警惕的。你不要以为你是恶斗的高手，你不要以为你是拉仇恨的高手，你不要以为你每一次站你都可以站到便宜。我觉得老百姓受够了，这次基隆的罢免就是告诉民进党，大家已经受够了，不想要再看到政治恶斗，不想要再看到无谓的内耗，好好干点正事吧。显然选民不想再看到所谓的仇恨罢免，但是这样子的一个结局能够挡得住绿营接下来的大罢免潮吗？蓝营的立委王宏威就透露，其实在台中已经开始又出现了这个所谓的民团了，针对三个国民党的新科立委启动了罢免第一阶段的联署，那么似乎是想要建制卢秀燕吗？学者廖达奇老师认为，其实谢国良罢免案不通过呢，其实是代表这个让这个所谓的大罢潮呢是已经有受到打击了，未来如果还有人想要发动罢免的话，应该三思而后行，否则大罢潮如果正当性不足，又在全台好几个区域推动的话，恐怕还是会加深民众对于恶霸的厌恶的。那么现在蓝绿国会席次其实相距不远了，所以呢，当然如果有机会给罢免掉几席立委的话，有可能去扭转立法院的一个局势啊。那么这次在野党虽然守住了基隆，可是面对明年看起来这个大罢潮来势汹汹，绿营磨刀霍霍，那在野党是有什么样应对的手段吗？孟凯委员，是啊，所以大家去想一下，现在如果说明年二月，因为一年之后可以来启动立法委员的一个罢免的话，那正当性是什么？正当性在哪里？还是仇恨动员过去到现在这次基隆市长的一个选举，不就已经看得非常明显、非常清楚了吗？累不累啊？人民都厌恶了。人民都不喜欢有这样的一个仇恨动员。说实在话，台湾人真的是善良、正向、阳光。我们希望的是每一个人都是每天辛勤的为这一块土地打拼呢、啊。但是如果说有一些团体就是想要用自己的政治意识形态或是政党利益来去操弄、对决、罢免，那这样子不就是你只为自己的私利吗？我们先说啊，如果说这一次的明年要来做这样子一个立法委员的罢免，只是为了是说，因为现在立法院民进党是少数，相对少数，没有国民党的跟民众党加起来的多数，执政没有这样多数，你就一定要推动这样罢免的话，那干脆修法好了，就只有你民进党可以多数，那其他人不能多数，没有这样的道理。
2024年1月13号就已经出来的这样的一个新的民意展现，就是你现在是少数的总统执政，可是国会还是希望有一个均衡而且监督的力量嘛，就这么简单嘛。而且不要以为哦，只有蓝营。有一些地方选区，你以为只有蓝营吗？其实现在也有网友马上在 PTT 上就已经有整理出来了，绿营有好几个选区，差不多10到15个选区，其实他的得票跟也是只有稍稍还没有过半，也是只有微幅的领先，甚至还有一些绿营现在立委选区是因为蓝营的分裂，或者说在野那时候的一个分裂而造成说他当选的。那如果说真的这样的话，难道变成是大家要来互相恐怖平衡吗？当然我也有听到有一些公民团体也认为是说，如果这样的话他也要有一些发起的一个作用，可是我们还是拉回来想，到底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罢免。没有错啊，选举制度是大家都应该要共同遵守，可是更重要的是，如果说你今天因为那一个人你不喜欢，因为那一个人你觉得说啊看不顺眼，因为那一个人跟你的政党意识形态不同，所以你就想说要来发起罢免的话，那你就是为罢而罢，为反对而反对，这就是恶罢。所以我们为什么一直强调是说，在这一次基隆市长选的罢免案里面，到底你到最后这些公民团体告诉我们是说，你为什么要罢免谢国良的原因？如果说他守护市场，如果说他依法行政，如果说他到最后是让基隆市还债都继续还债，可以往正确道路方向走，然后你还要罢免他，那你就没有正当性，没有理由，也无怪乎到最后你没有办法突破所谓绿营自己的同温层嘛。最后，我觉得还是要奉劝一下现在的一个执政党，因为从520到现在也已经3-4个月过去了，但是我们真真正正民众所关心的民生议题、能源议题、经济议题相关的议题，到底有没有一些大家比较有希望，或者说比较有未来性或比较有想法性的？这才是现在执政党应该要去思考。因为你手握行政资源啊，你现在有的是行政的资源，你现在希望的是能够真真正正来做一点事情。我就讲台电的一个涨价案，其实这几个月已经地方的乡亲都跟我们讲说收到账单了，哇，真的好有感啊！能源议题能不能真的让我们的巴豆也当卡霸嘞，口袋可以比较深一点，而不是每天都搞选举啊？你搞一次选举、两次选举，也许你的绿友友们可以有从中获利，但是对于广大的民众、一般的普罗大众来讲，可以吗？今天上午交通委员会我质询，2021年有一个台铁的耗资安全计划改变，总共花费81亿，当时候被讲说世纪大标案，因为81亿真的很庞大，就到现在3年过去了，今天次长跟我们证实延宕，本来2026年要完成的，要拖到2028年，而且还不一定完成。还有内部的会议记录告诉我们是说，这一个得标的团队沟通非常不良，甚至告诉我们讲是说，这个得标团队其实过去都是做捷运系统的经验，跟铁路的经验还是有隔阂啊！你怎么会得标？81亿哎，不是810万，不是81万，是81亿。所以人民的纳税钱，如果说你都没有放在心上，你都没有想，然后你只想的是说我每天就在搞选举，每天就在搞斗争，每天就在搞仇恨动员，抱歉。人民的眼睛是雪亮的，这一次会用基隆市长不同意罢免，下一次我们也会用选票来告诉你，我们不要这种恶霸。而如果说民进党还执迷不悟的话，2026年其实下一次选举也很快，但是民进党一定会获得人民的一个教训。蔡良失败之后啊，林佑昌的脸书被灌爆，网友炮轰他输一次不够，又被基隆人打脸一次，这样舒服了吗？好，甚至还有人直接酸林佑昌说，搞成这样你也和新北市长无缘了。林佑昌操盘了市长、立委还有罢良这三个这个哦，可以到这个选举罢免的活动，其实是3连败。虽然说呢，民进党呢缓颊说啊，罢良是公民团体的自发行为，民进党没有介入。好，先不说一个公民团体到底哪来这么多资源，可以在各大媒体来投放大量的广告，还可以在金华地段挂大型的罢免的看板。那么先前呢，这个中选会的主委李进勇不还亲自跑到基隆去关切过罢免案吗？那么民进党的秘书长林佑昌不时还要发文来关心罢良，甚至到了前一天还在发文，那不就是催票吗？好了，那民进党跟这个报复性的政治罢免真的是可以撇清关系吗？还是就像罗志强说的，民进党其实是把公民团体啊当成了党建
牌了，赢了收割啊，输了就切割吗？这个施老师怎么看？我们说哈，就是说罢免本来应该是一件好事的，也就是说，如果真的这个明代或者是县市首长有问题，但是呢，可能也不是真的法律啦，哈，因为司法问题要处理很久嘛，好，那所以呢，那一般来讲，我们通常是等到就是改选的时候就不投给他或给他的政党嘛，不给他连任嘛，哈，那在罢免有时候当然就是说，好吧，立竿见影啦。好啊，但是呢，那个动机看起来就有一点好像是退兵了，延长赛了，输了以后就马上在等时间到了以后。我在看美国有些地方那个罢免其实是很扯啊。我曾经看过一个市长，我们知道美国的那个路边停车格都很好停的，斜的，大家知道，不像我们路边停车，你不太会的话，搞不好还不太会停，对不对？倒车嘞，啊，倒车，所以呢，他就是把它变成跟我们的一样，结果他被罢免了，那有什么道理呢？所以变成有一些市长说，那我干脆都不要得罪，好，然后我就争取钱就好了嘛，争取上面的经费来就好了。所以呢，当然这一次里面某种程度就是说，民进党又有一点点要切割了。说这个是林佑昌自己或者是党部在做的，但是林佑昌当然是好大喜功嘛，他是说我如果那里辅选成功的话，那接着呢议长就是这个总统的侄子啊，马上就要来等着那边再选了嘛，那他有功的时候进一步就要开始来选这个新北市长，大概就是这个样子了。但是我是觉得说像这种样子的时候，你看到刚才我也提到，就是说大家有没有注意到我那个 YT 听音乐啊，哇，那个罢免的广告之多啊，怎么那个景是烫害啊，是不是那个样子啊，哎，关键当然也许不是真的是由国库啦，但是我也知道会监管都会看把戏嘛，好 ,OK。那另外那个是正当性，其实坦白讲是不够了，包括他其实帮老百姓就是帮市民护产啊，然后初步至少司法初步是给他一个还他一个公道，他有什么错呢？好 ,OK, 然后你说他市政没有怎么样，那市政其实你看县市首长也没什么，因为我们知道现在我们国家的财政就是头大然后下面小，对不对？然后上面就是要给啊，或者紧五天六五你可以半夜打电话去总统塞那，那个钱是用不完，不晓得怎么用嘛，对不对？然后你没有就是合理戏啊，就是这个样子。然后我们刚才也提到说，林佳龙就讲说你们是投错了嘛。那小英说，你看台中人，我打电话我都欠恁嘞，恁的做了不好嘛，恁的伤臭屁嘛，人不爱投合理啊，对不对？不能连任，一定有你的道理。我那时候看他那个民调，我就知道那个阿苏比，你就知道其实还蛮危险的啦。好 ，OK, 所以呢，你要怪我们台中人啦 ，OK, 好吗？啊，所以呢，你在这个样子，那我坦白讲好了，以后哈，我们选总统哈，我们就废掉县市长选举，就好像以前我们不是有乡镇长变成直辖市有没有？然后区长就是用任命的，对不对？那就是这样子嘛。那以后不用我选总统，直接县市长、县市首长就直辖市全部都用任命的就好了啊。那也不要啦，好 ，OK, 就是这样，那就选皇帝这个样子嘛。啊，只能不能的了，不能把条卡了哈。OK, 我是觉得这样是其实是不。然后呢，其实我会讲说，其实我现在有人就跟我呛瞎说。你看啊，他的民调是他的那个所谓的排行是的，那你就是说真正的基隆市民有没有感受到？就是公投嘛，就是我们罢免这个票就是这个样，就是复决嘛，就在一次嘛，对不对？那你要知道，就是很多那种的媒体公关做的那些东西，全国在比的啊，啊你是别拿比的。啊，变来讲弊啦！啊，尤其谢国梁，我感觉是故意，那是民事派是不是啊？你不是讲玩假种型啊？坦白讲啊，哈，哇，他就是讲，嚯，也几多多，那他故意掉安尼啊 ？OK, 那就大概有帮他站下，还是不错。不过我回头再讲啦，因为我前几天去基隆看了一下，我觉得啦，党是应该要合一啦。我们自从六个直辖市以后，对不对？那高雄早就有了嘛，那台中转战有了嘛。那基隆摆在那边，那基隆范围是还蛮大的啦，台湾是这区间车差不多要50分钟，也蛮久的啦。好 ，OK, 我是觉得说，是不是我们基隆以后是不是真的就港式就合一就好了、啊，就是这个样子啊？不过我回头还讲，所有的民主都是从地方政治开始啦。啊，我是觉得老百姓都在看啦。那这次我觉得国民党的大家都有去到那边去，我觉得表现得还不错。好 ，OK。
好，不过看到现在民进党似乎只要一选输啊，是不是就想方设法要找理由来搞罢免呢？那么在野党就希望说，哎，能够修法来调整一下选罢法，要求呢未来罢免的联署啊，必须至少应该附上个身份证的影本吧。结果引来了绿营的强力的反弹。好啦，这个绿委吴思瑶就说呢，罢免是宪法赋予人民的这个珍贵的权利啊，说那个蓝白要修选罢法呢，就是要没收人民的罢免权。然后蔡玉说呢，基隆的罢免啊，公民的力量是获得了有将近7万个人的同意罢免，但仍然失败了。这显示啊，罢免的制度啊是有一定的难度，也证明现行的制度就是一个很平衡的状态。好，先不说谢国良呢是民众啊用超过了9万票选出来的市长，而绿营呢却只想要用7万多票就把他给罢免掉，这也凸显出了我们的选罢法确实似乎是有不合理之处啊。只是要求连署附上一个身份证的影本，避免可能是有一些这个就是被人家冒用，或者是甚至是已经去世的人也跑来连署的话，结果竟然就搞到说呢，这个变成是说，哎呀，你是没收人民的罢免权利，这到底有什么关系呢？还是说穿了，一旦修了法，被没收的其实是绿营啊，想要去翻桌子的权利呢？世成哥怎么看？奇怪哈，自从这个大选以后啊，就民进党多了很多公民团体，本来叫青鸟的，这次又发动罢粮啊，对不对？这个拆粮行动，孟凯，奇怪，你们国民党怎么都没有公民团体啊，跟你们站在一起啊，就是很奇怪的事情。然后呢，公民团体主导的罢粮行动，这个失败之后，民进党马上说，哎呦，这个东西可能要改变或干嘛的。我查了一下，当年谢国良得票数96784票，这一次得到86014票，他当初得票率这个52.9%，然后这次得票率更高55%。可是呢，这次如果说没有那么多反罢粮的出来投票，他只要77000就可以把谢国良拉下来。请问一下，这是什么罢免法？莫名其妙嘛！而且呢，民党老是讲没钱没钱，你知道吗？这一次光一个基隆罢粮花了多少钱？2400万。然后昨天我看那个有媒体说，哎呀，个全国的这个大罢行动要开始，请问要花多少钱？罢免你知道吗？就好像民进党呢，选不过就翻桌边斗，边斗边好你看啊，怕了吧，怕了吧？你看我就是要翻桌，这都是浪费大家的钱，浪费大家的时间。我跟你讲，谢国良这次立委去当他的发言人，我觉得谢国良这次表现得非常好，而且他仇恨值也不高。他上台以后表现也都非常好，对不对？莫名其妙罢什么罢，对不对？这次那个大日公司那个东西，这个台这个基隆市政府已经4连胜了，当年该罢是林佑昌好吗？你那个公司让他这样子莫名其妙，本来只盖停车场跟地下室，后来盖到商场，盖成2层楼，你都没有动。对不对？这次啊，假装说，哎呀，是这个公民团体来干嘛的？我觉得民党很奇怪啊，真的很奇怪。我觉得这次真的给民党一个非常非常非常大的教训，你不要老来这一套，选输了，然后你林佑昌选输了，然后透过公民团体来罢粮，然后一开始，哎呦，好像主导得很好，干嘛？昨天那些拆粮行动还出来哭干嘛的？我觉得没有必要啊。我觉得这个过程都没有必要浪费时间呐。基隆市要做的事情远比罢粮的事情要多很多，那2400万拿来花在什么建设不好吗？要拿来罢粮，最后回归原点，基隆市政府依旧是基隆市政府，也没有变成民进党，然后这个2400万就丢到水里面去了。这就是我们罢完的结果，然后民进党又要搞，哎呀，这个哈选罢法没赛呀，这个哈不行啊，罢免的门槛太高，还高啊，当选96000，那个拉下来只要77000，这叫还高啊，你还要干怎么样啊？干脆有人出来连署就让他罢掉就算了，那我们台湾还需要选举吗？就刚刚跟施老师讲的一样，干脆就说了市长。都用指派的总统选出来就好，那个下一届基隆市长就施政峰啊，就是你啊，这没得罢了吧？这样民进党你满意了吗？这就叫民主国家吗？莫名其妙。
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